各位观众朋友们好，我是咪妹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是一个讲述社会各类故事的频道。如果你喜欢咪妹的故事，请伸出你发财的小手帮忙点点订阅。您的支持是咪妹更新的无限动力。好了，接下来请欣赏今天的精彩故事。半夜睡得迷迷糊糊，忽然电话铃声响了，是老公打来的电话。我接通后却没回应，就听见他醉酒的声音。诗雅，我想要你。接着便是女人的娇喘声。我猛然坐起身，那是老公初恋。今天是七夕情人节，也是我和江哲结婚3周年纪念日。我早早下班回了家，准备了烛光晚餐，用玫瑰花瓣在床上铺了一个爱心，想着今晚为我们的小家庭奋战一把，争取一次中奖，添个小 baby。 结婚后我一直没急着要孩子，虽然江哲告诉我他会养我，但我并不想做家庭主妇，更不想放弃自己的梦想。便在爸妈的赞助下，我创办了一个多媒体工作室，虽然规模小，但是我很满意。江哲也不强求我，有时候面对他妈妈的夺命催生，他也会站在我身前极力安抚老人家。我很感动江哲的理解和包容，一直以来夫妻生活也算是琴瑟和鸣。如今江哲已成为上市企业高管，我的工作室也运行得有条不紊，小富即安，两人加起来一年小几百万的收入，日子真是蒸蒸日上，估摸着是时候添一口人了。其实我从3个月前就已经偷偷吃叶酸调养身体了，就是为了在这个特殊的日子给他一个惊喜。我穿上红色吊带裙，真是有点迫不及待，一遍遍想象着江哲惊喜的表情。今晚绝对是一个不眠不休的夜了，菜热了好几遍，直到晚上9点多江哲还是没回来，打电话也不接，过了半小时后才回了我一个短信：小浅，我今晚要陪客户，乖，早点休息，不用等我。看到信息着实失落，我独自吃完晚饭，逐一吹灭蜡烛便睡下了。半夜睡得迷迷糊糊，忽然电话铃声响了，是江哲打来的电话。我接了过后，他没回应，就听见他醉酒的声音：诗雅，我想要你。接着是女人的娇嗲低吟声。慌乱中我挂了电话，我不明白这通电话是他对我的宣战，还是醉酒的江哲不小心碰着了。但现在回想，自己的做法很不理智，应该录下来才对，省得我后来费死脑筋收集证据了。可即使我是工作室老板又怎样，电话那头可是我老公和别的女人欢爱的声音，哪个女人可以理智下来？再说这个女人可不是之前的野花野草，而是江哲的大学初恋唐诗雅，那个人如其名的白月光。他俩是从高中走到了大学，我虽然在大一就对江哲一见钟情，但我从没想过做第三者，就把这份心意暗暗藏在心底。没想到在毕业的时候，唐诗雅留下一条要和江哲分手的消息后就消失了。江哲一度跟得了失心疯一样，到处找他，怎么也找不到，堕落了很久。我看在眼里，疼在心里，每天守在他身边，安慰他，鼓励他，终于功夫不负有心人，他站起来了。由于错过了毕业季的招聘期，他只好选择考研，我也陪着他在图书馆苦读，顺利读研。快毕业的时候，我找我爸帮忙牵线搭桥，祝他顺利签约本市最好的上市公司。拍毕业照那天，江哲抱着一束红玫瑰单膝跪在了我面前：小浅，嫁给我吧。在同学们欢笑的起哄声中，我热泪盈眶，戴上了他的求婚戒指。谁说男人的初恋一辈子都难以忘怀？我看着闪闪发光的戒指，骄傲地想告诉全世界，看，我打败了白月光，陪伴才是最长情的告白。现在这脸被打的真疼啊。待我平静些心情，才发现早上的阳光已经透过窗户洒了进来。专业的事当然还是要找专业的人咨询，我简单收拾了一下自己，便驾车去了闺蜜夜晚的婚姻咨询所。夜晚已经在办公室等我，为我做了杯重烘的咖啡递给了我。重烘的咖啡入口苦涩，
我抬头有点吃惊地看着他，你怎么知道我是来诉苦的？夜晚对我莞尔一笑，转而一脸专业的姿态，找闺蜜当然都是约在商场，只有找婚姻咨询师才会约在婚姻咨询所。再说你那黑眼圈这么厚的粉底都没遮住，难道你要告诉我通宵想我呢？还真别说，除了婚姻咨询所开业那天我来送花庆祝，这是我第二次来，记得当时夜晚就说过，希望不要有一天我成为他的顾客。我还笑他，他要好好干，专业点，我的工作室好为他做宣传拉客流量，如今我还没帮他宣传就来体验他的专业性了。我抽泣着一股脑的把我昨晚的经历说给了他听，他坐在办公桌前听着我的表述，偶尔点点头，认真的拿笔圈圈画画。一切事情发生都是有迹可循的，即使是旧情复燃也是有过程的。你回想一下近几个月来江哲的异样，有没有一改往常的事情？异样还是两个月前快睡觉的时候，他接了一个电话，脸色慌张，不顾滂沱大雨一夜未归，跟我解释说公司项目出了问题。从那天起江哲变得很忙，经常加班，到后来变成了每隔两三天就得出差两三天。每次出差回来谈到过夫妻生活，他表现冷淡，说工作太累想休息，结果我都睡醒一觉了他还在玩微信。后来又说睡眠质量不高，要求分开睡，好不容易休假有空看个首映的电影，陪看的时候他不小心剧透，最后又直接睡着了，对我的行程安排也更加在意了，经常要一再跟我确认。原来一切都有了变化，只是我没有注意到。夜晚沉思了一会儿告诉我，男人婚内出轨初恋大致分为两种走向，一种可能只是对初恋爱而不得的短暂荒诞释放，另一种则是一场蓄谋已久的离婚布局，前者好办，而可怕的是后者，他们业界称之为高级渣男。这种智商高情商高的渣男，明知道自己是婚姻过错方，依旧心机算尽，想最大获利化离婚。总结来说，他们一般都会采用三步走策略，而我回想起的种种异样表现其实就很符合策略的第一步，花样百出，借口疏远。第二步是什么？夜晚并没有回答我，而是问了一下我的家庭财产状况。说实话我也不知道家里到底有多少钱，我对数字不敏感，所以每月只留足生活费，剩余的全交给江哲去投理财。现在住的房子还是结婚时爸妈给我俩买的婚房，毕竟江哲家只是普通家庭，在市区买不起，考虑到他尊严问题，我还主动在房产证上加了他的名字，他也没拒绝，他妈还以为是他买的呢。想着如今有钱了，考虑换个市区公园世家的小别墅，看了几次定下了一套，准备过一个月理财到期了就直接拿下。夜晚听完忍不住对我这心里没数的女人嗤之以鼻，那你们签过关于财产类的协议没？婚前协议没有？还是一年前你建议我签的一个婚内协议？江哲长得帅又年轻，在我爸的助力下他算是年少有成，才30岁就进入公司高层，这样事业有成年轻帅气的小伙怎能不招蜂引蝶？真真假假我从不计较，婚姻维系最重要的是信任，我相信他忠于家庭更忠于我。直到半年前一个20出头的小网红猪猪竟然直接联系我说他和我老公是真爱，让我退位让贤，看到他发来了和江哲共进晚餐牵手拥抱的照片，我也是气愤的难以自持，直接拍醒了打鼾中的江哲，与其当面对质。看到照片江哲没有狡辩，当即认错求我原谅，表示是猪猪纠缠他的，他一定一天内解决，不再让人打扰我。就在那次我在夜晚的建议下让江哲签下了协议，承诺若是再有下次婚内出轨财产将全部归我所有，意味着江哲净身出户。从那之后江哲对我也更加温柔细心，再也没有过任何绯闻。听我说签了协议，夜晚紧皱的眉头舒展了一些，嘴角勾起
似乎是在为自己的明智之举点赞。第二步就是算计谋利，转移财产。所以我才问你财产掌握情况，财产转移，我不相信他会这么做。傻瓜，你之前还相信他忘记初恋了呢。没有调查，没有发言权，让事实说话。晚上江哲回来的不算晚，一进门就从背后抱住了我，久违的拥抱，不正是心虚的写照。他顺手把一个包装盒塞到我怀里，让我打开看看，爱马仕铂金 Birkin 25，这是我看了好久的包，由于想买房，一直犹豫未下手。喜欢吗，老婆？抱歉，昨天太忙没来得及送给你。他把我转过身来，在我眉心深情一吻，我笑着迎合他，让他去洗个澡，身上都臭了。待他转身回屋，我用力擦了擦额头，这张嘴不知道昨天舔的那个女人身上哪里让我恶心。趁他洗澡的时间，我拿起他的手机，输了两次我的生日，还是没解开。老公，我饿了，点个外卖。我的手机没电了，用一下你的手机。你的密码怎么换了？江哲听到声音，一身湿漉漉的裹着浴巾直接出来了，神色略显慌张。哦，上次开会密码不小心让同事看到了，为了安全起见，我就换了个密码。说完，他拿过手机，输了一串数字。怎么说呢？那串数字简单却扎心，因为正是唐诗雅的生日。渣男真是渣的异曲同工，密码都设为情人的生日，我装作什么都没看到，接过江哲递过来的手机，打开外卖下了单，然后利索地交还给江哲。接过手机后，他明显松了口气，拿着手机进了淋浴间继续冲澡。我赶紧回了卧室，拿起手机记下刚刚看到的一个唐女士的外卖地址和电话，只是这个外卖地址很熟悉，不就是我们之前定下的小别墅吗？难道他已经买了给唐诗雅住了？我的心瞬间凉透了。晚上我等他睡着，再次拿了他的手机，聊天记录已经被删得一干二净。我打开他的手机银行 APP， 啥时候他又多了张卡？打开转账明细，两个月来一笔笔支出惊讶到了我，不是包包店，就是金饰店，最多的一笔支出是一个月前，正好是那套小别墅的余款，怪不得工资卡到账的越来越少。他还说是公司不景气，分红都取消了，合着是直接进入另一张卡了。第二天早上，我试探性地问道，老公，咱们家到底多少钱啊？江哲停下了手中的早餐，有点警惕地反问我，问这干嘛？你那么忙，是不是把买新房的事忘记了？我想早点把别墅的尾款付了，等会我就打电话问问李经理，咱们的理财到期了没？不用找他了，我换了个理财，比他有经验，这事交给我吧。包老婆满意。等他上班走后，我打电话咨询了公园世家的销售，销售告诉我，那栋小别墅已经被一位唐小姐买下了，我老公江哲也同意退回定金了，我未来的家成为人家的新房了，还是我的夫妻共同财产支付的。换而言之，这一半的钱还是我赞助的，这不就是算计谋利，财产转移，十拿九稳。我确定了，江哲就是个高级渣男，我六年青春和真情真是喂了狗，这次我绝对不会再原谅他了。是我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过来，伤害我的人也要有应有的报应。我想很快我就会迎来他的第三步了，因为夜晚告诉我，他碰到唐诗雅去产检了。下班回去，客厅里已经有人在看着电视嗑着瓜子了。妈，您怎么来了？婆婆一把扔掉手里的瓜子，一脸不耐烦地看向我，我儿子的房子，我来怎么了？还要跟你打声招呼，真是无数草泥马飞过，怎么一上来就这么脾气暴躁？有妻子必有其母，在老家不是给您买了套房子吗？怎么却啥了？那是我儿子孝敬我的，我想住就住，这里也是我儿子的，我也想住就住，合着他不知道啊？刚结婚他就要和我们住在一起，我为了不想和他住在一起，就向我爸借了80万，让江哲给他在老家县城全款买了一套很不错的房子。这家人怎么这么不知廉耻，我当年真是恋爱脑，眼瞎了。
才会被自己的枕边人算计到如此地步。接下来一周，每天我都不胜其烦，江哲有出差，婆婆在家频繁找事，感觉就是来故意找茬的，不是的吵着说不干净，就是衣服洗得不及时。我都成了保姆了，我打电话让江哲通知他妈回家，婆婆趁机大吵大闹，说我虐待她。我知道这就是江哲的第三步，挑拨矛盾逼我离婚。还没等我想好怎么办，压轴大戏就开始了。周末晚上，婆婆忽然一把推翻桌子上的东西，我闻声走到了客厅。妈，您干嘛啊？我才收拾完，你嫌弃我？我还没嫌弃你呢，嫁过来三年多了，连个孩子都生不出来，不就是个不会下蛋的母鸡吗？妈，你什么意思？你在说什么？我狠狠地把手里的扫把一扔，我老江家做了什么孽了？怎么娶你这样的人进门？他是边说边拨乱头发，然后向地上一趴，不愿意起来。好巧不巧，不知道江哲母子是心有灵犀一点通，还是打电话算计好了时间。不出意外，江哲推门而入，奔着他的老母亲而去，抬头恶狠狠地瞪着我。苏浅，我不在家，你就是这样对待他的。妈之前打过几次电话说你对他不好，我都不信他能有啥坏心思，老人家只是想要个孙子罢了。三年了，我不打扰你的梦想，退步不要孩子，可你怎么可以打我妈？江哲扶起他妈妈走进了房间，他可能表演得太入戏，完全没注意到我已经懒得争论。我走进卧室，打开旁边房间的摄像头，怎么样儿子，我这个恶婆婆演得怎么样？妈，辛苦您了，等我顺利离婚后，我和诗雅会好好孝敬您的。好一场母慈子孝的大戏。当晚江哲就表示他已身心俱疲，只想要一个安静的家，但也不想剥夺我追求事业的自由，吞吞吐吐了半天，还是说出了我们离婚吧。这一句话说出来，我感觉到了他的如释重负，也感觉到了自己的心一点点冰掉。我哭泣着求他给我离婚冷静期一个月，一个月后还不能缓和关系，那就好聚好散。他一脸冷淡，把他已经签好的离婚协议书交给了我，让我想通了，随时可以签。我曾经爱他卑微到了泥里，如今作为背叛者的他又要把我踩进泥里。看着要求财产平分的离婚协议，我不甘心。天亮后，我就去找了小网红猪猪。猪猪对我的到来有点吃惊，但是我调查过了，猪猪的母亲重病在医院，需要一笔手术费，他正急得不知所措，听到我要找他合作，成功后手术费我来全部垫付。一听是钱，他连什么事都不追问，直接点头答应。当天我就先在公园世家那个小别墅旁边高价租了一套房，让猪猪住了进去。第二天，猪猪便按计划假装与唐诗雅在小区偶遇，互相加了微信。当晚我以商量离婚为由把江哲叫回来过夜，采用了些手段，拍了些猪猪与江哲床上亲密照，这些照片也在半夜就被猪猪发了朋友圈，仅唐诗雅可见。果不其然，唐诗雅打来了电话，我接了开了免提，让猪猪自导自演发出一些低吟声，最后电话那头传来唐诗雅崩溃大哭的声音。我挂了电话，删除了通话记录。猪人先猪心，被人大半夜宣战的味道不好受吧，我都担心唐诗雅太激动会不会影响胎儿发育，可怜了孩子。早上江哲和往常一样早早离开去上班了，其实我知道是找唐诗雅了，听说今天他去产检，我已经通知猪猪去送上特别的早餐了。猪猪拿着我交给他的透明文件袋，敲响了隔壁唐诗雅的门。江哲，你出来，你搞大了我的肚子，结果还背着我养小三。猪猪故意提高了嗓门，唯恐小区里还有睡懒觉没起来的人。听到这样的八卦，小区晨跑散步的人开始聚集，我戴上口罩也混在其中。当然我的工作室可不止我一个来凑热闹，还有一群拍摄达人。门打开后，江哲一脸怒气，唐诗雅正哭哭啼啼，还有一个人我没想到却也在意料之中。
我那尖酸刻薄的婆婆正在唐诗雅旁边安抚着她。原来人家一家人在这都共享天伦之乐了。猪猪一副原配的架势上前给了唐诗雅一巴掌，留下五个红印子。江哲忙去制止，想要打猪猪，但一看门口这么多人，强力压住火气，装作绅士：你谁啊？我不认识你，为什么打人啊？猪猪一脸委屈，拿出文件里我准备好的改过名的化验单和两条杠验孕棒，当然还有当年猪猪发给我的他和江哲亲密照。真是渣男，为了小三连我和孩子都不要了，还装作不认识我。围观的人越来越多，一片唏嘘，看到这有鼻子有眼的事，江哲的妈妈都有点怀疑自己的儿子了。毕竟他儿子乱搞又不是第一次，他拉了拉江哲的衣角，低声问了句：真的吗？江哲火了：妈，连你都不信我？真不是。转而他对着围观的人认真说道：大伙不要信这个骗子，他就是小网红，专门骗人，其实就是敲诈勒索。大家看，这个才是我老婆，这位是我妈，我们都搬进来两个月了，大家应该对我们家眼熟了。我老婆都怀孕了，今天去产检，我家庭美满，夫妻恩爱很知足，从不会沾染花花草草的。围观的群众听信了江哲的话，被他诚恳的态度打动了，纷纷将矛头转向猪猪。猪猪看到成功了，笑道：我是骗子，那他真是你老婆吗？然后转头指着人群角落中的我：江哲，睁大眼睛看看他是谁。老婆，我拿掉口罩，摘下帽子，滴的眼药水恰到好处，在众人的目光下缓缓从脸颊流下。老公，这不是真的对不对？咱们回家好不好？江哲一脸惶恐，不敢置信我的在场，心虚的满头大汗，跟在我的身后，在众人一脸惊诧的目光下上了车。人群中曾经接待过我们的房产销售经理八卦地说道：这位小姐才是男人的老婆，之前找我一起买过房子，鹬蚌相争，渔翁得利，终于我也做了一回渔翁了。我下了车先一步进了家门，打开手机录音放进口袋，看到江哲进来后，我瘫软在了椅子上，掩面抽泣：江哲，我陪你走过了六年，当年他甩了你，是我陪你走出阴霾的，如今他回来了，你就要抛弃我？他果然慌了神，满脸歉意，跪在了我的脚下：对不起，我不该这样对你，婚内出轨的确是我不对，小浅，我不想伤害你的，我以为我忘记了他，可那天他回来了，告诉我他离婚了。那么大的雨，他就那样站在咱家门口淋着，我好心疼。小浅，诗雅没有你坚强，也没有你家庭背景好，他没了我会活不下去的，都是我的错，你成全我们好不好？江哲说的自己都感动了，30多岁的人了，跪在地上一把鼻涕一把泪。记得上次丹西跪在我面前还是求婚那天，如今是双西跪在我面前是求我离婚，我也就一个劲的哭，告诉他我需要冷静一晚上，明天就给他答复。我也不知道几点才睡着的，只是迷迷糊糊中，闺蜜夜晚打来了电话：亲爱的，微信发给你的照片看到了吗？什么图片？我打开微信图片，是晚上9点多江哲发给理财顾问的信息：明早之前理财做亏，转到我海外账户上。这个理财顾问好巧不巧正是夜晚的新男友，好一个江哲，前脚跪在我面前求原谅，后脚就转移财产，对我真是够残忍，一点情分都不留。我打开他签字后的离婚协议书，上面财产分割居然都是半对半，根本没提及理财的那笔钱。高级渣男心机深沉，要不是闺蜜提醒，我算是栽在里面了，但是背叛者是不配得到幸福的。第二天我给江哲发了信息，同意离婚，告诉他具体细节由我的律师全权代理，我把收集来的证据全都交给了律师，我呢直接搬到夜晚那里住了，手机也关了机。很快律师向法院申请了调查令，把江哲名下财产全都进行了查证，包括他给唐诗雅的房子和理财的钱。
狗急了也会跳墙。江哲很快就知道我住在叶婉家，用力敲响了门。苏浅，你不要太过分，即使证明我婚内出轨又能怎么样，最多我就少分个5%。诗雅的房子别想动，我用分的钱买下另一半就是了。看着他大言不惭的样子，我真是很不耐烦。是啊，证明他出轨的确对他伤害不大。我拿出那张婚内协议书，这才是让他净身出户的底牌。怎么可能，你不是已经烧了吗？江哲的眼神和语气透露着他的心慌，完全没有了刚刚的意气风发。男人，好了伤疤忘了疼。不好意思，我烧的是复印件，记得一个月前我生日那天，江哲特地从异地出差赶过来给我过生日。烛光晚餐过后，开始进入幸福生活。他撒娇似的抱着我，佯装从抽屉里拿避孕套拿错了，把婚内协议书拿了出来。宝宝，这张纸还留着干嘛？一看到他就感觉看到自己的污点一样，多影响氛围是不是？我知道他的意思，想想也是，就起身放在蜡烛上点燃了。现在想想，原来一切的一切都是早有布局，只是庆幸我有个婚姻咨询师闺蜜。江哲有些怒不可遏，猛然上前抢走我手里的协议，七下八下撕个粉碎。撕得爽吗？复印件还有好多，你还要吗？江哲恶狠狠地看着我，抡起了拳头，一巴掌狠狠地落在了我的脸上。我那可笑的婚姻最终留给我的是长长记性，还好夜晚及时报警，江哲被关进了拘留所，法院离婚判决书直接送到了拘留所，江哲一无所有，净身出户，一纸婚姻结束。我该收拾接下来的一片狼藉了。办公室里，猪猪微笑着坐在我的对面，今天是我俩结账两清的日子。姐，谢谢你帮忙垫付我妈妈的手术费。我端了杯咖啡，加了足量的糖，递给了他，互相帮助，我也远离了渣男。猪猪喝了一口，一脸得意，姐，我还有个刺激的消息，关于唐诗雅的，你要不要？我知道猪猪的意思，是让我再付一点钱买八卦。还没等我开口，一阵吵闹声逐渐逼近，苏浅，你出来，你个臭不要脸的，霸占我儿子的财产，还把我儿子关进了拘留所。江哲的妈妈掐着腰，骂骂咧咧直冲我这边，唐诗雅畏畏缩缩站在他身后，扶着他，同事们忙在我和他们之间建立了一道人墙，以便保护我的安全。江哲妈妈看到猪猪站在我身后，更是火冒三丈，指着他提高了嗓音，好啊，苏浅，竟然联合这个贱蹄子来算计我儿子。唐诗雅扶着他，安抚着他不要激动，苏浅，你不能生，看到诗雅怀了我老江家的孩子，你嫉妒，居然抢走我儿子所有财产，让我们妻儿寡母流落街头。我不能生，又是这不讲理的套路，我真的不屑于搭理他。流落街头，怪我喽？我只是把属于我的房产转售了，听说新房主人直接把他们的东西扔出了门，还有，我真是看不下去了。姐，不用怕，消息我免费赠送了。猪猪拍了拍我的肩膀，嘴角勾起一些邪笑，走到我前面，不能生，不能生，是姐不想生。然后指着唐诗雅的肚子，大声质问道，那她肚子里的孩子真的是你老江家的吗？老傻秋，唐诗雅嗫嚅着没说出来话，一脸委屈模样，真是装得楚楚可怜。我想大部分男人都是喜欢这种种弱不禁风的白莲花吧。江哲妈妈听了开始有些诧异，看了一眼身边的唐诗雅，随即咬牙切齿地骂猪猪，说他扯谎，看不得他们一家人好。我也一头雾水，搞不清猪猪的话是真是假。猪猪看到这一幕更加得意，拿起手机拨打了一个电话，打开免提，接通后一个深沉男人的声音传来，再看唐诗雅瞬间一脸煞白，更显得病娇，冯婷哥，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我见到诗雅姐了，听她说她怀孕了呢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，我老婆在哪？我现在就去接她回家。冯婷是年长唐诗雅10多岁的老公，是本市有名的企业家，
当年大学毕业后，唐诗雅就是直接跟着冯婷出国了，后来便嫁给了冯婷，一直在国外居住。只不过一年前听我爸爸说，冯婷投资失败，家产亏得差不多了。想想三年前，江哲是收到了国外留学同学发来的唐诗雅结婚照，第二天才带我去领了结婚证。可怜我一直都是备胎，哪怕婚姻也是。之前江哲就说过，唐诗雅离婚了，伤心不已才来找他，合着还没离婚，唐诗雅只是嫌弃冯婷破产，私自逃走。这消息真是够劲爆。面对崩溃到瘫软在地的江哲妈妈，唐诗雅挣开了他的手，他一把接过猪猪的电话，用嗲嗲的声音的告诉电话另一头的男人，自己这就回家。我和同事一脸吃瓜，快要惊掉了下巴。江哲妈妈则像傀儡一样僵在了那里。原来背叛的人才是最可怜的。半个月后，江哲捧着我最爱蓝色妖姬来到我的办公室门口，没有了之前的英姿飒爽，一脸胡子拉碴，感觉半个月老了好几岁一样。老婆，我错了，我是被唐诗雅那个贱人骗了，一时糊涂，原谅我这次，让我继续照顾你好不好？我站起身，淡淡回答他，先生，这里不欢迎你，请你离开吧。江哲并没有离开的意思，还要上前拉扯我，一个高大的身影挡在了我的面前。江先生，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。江哲气急败坏，我找我老婆，关你什么事？男人转过头微笑着看着我，没来得及自我介绍，苏小姐，我就是你的相亲对象，景晨，景晨，我爸同窗好友的儿子，也是小时候给我定的娃娃亲对象，只不过他家的产业一直在国外发展，原本三年前双方家长约过一次，要把婚事提上日程，可是我已爱上江哲，我爸尊重我的选择，这门娃娃亲也就不了了之。前几天我爸发信息告诉我，疗伤的最好办法是拥抱春天，所以给我介绍了个对象，让我去相亲。我一直推脱说没空，也就一直没见到。江哲看到我的决绝，忽然变了张脸，挑衅似的看向景晨，扬了扬手机，哥们，你知道这个女人有多浪吗？我有视频，要不要看看？她要拉我一起跌进泥泞。逼疯了的男人不择手段，让人不寒而栗。我攥紧了拳头，虽然那视频也不是太刺激，只不过也有些未成年人近看画面，纯属录着是夫妻乐趣，没想到成了要挟我的手段。好啊，我看看。景晨走向江哲一步，这次爸也瞎了眼，竟然跟我安排这样的渣男相亲，我都没眼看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没拿住。江哲的手机被景晨扔进了鱼缸，江哲想伸手去拿，可是里面有鲶鱼，是他的最怕，气得他与景晨扭打了在一起。江哲第二次又被我送进了拘留所，我爸知道后，把我压着的江哲出轨视频直接公之于众，江哲所在的公司以及损害公司荣誉辞退了他。在我爸的施压下，整个是相关企业都将对江哲不许录用，生活不止眼前的苟且，还有诗和远方。为了能彻底从这段失败的婚姻阴影中走出来，我选择去有风的地方，云南丽江古城、元阳梯田、玉龙雪山、苍山洱海、梅里雪山等等。云南风景太多，让我这出去的人很容易有种乱花渐欲迷人眼的不知所措。我决定再次旅居一个月。洱海的天蓝的像在滴水，云白的让人想要触摸。我雇了一艘游船，近距离的感受水的澄澈，眼前一片干净蔚蓝，躺在船上静静享受吹来的海风。回想这几年的历程，初遇江哲时那阳光少年的微笑，白裙飘飘在他身边的唐诗雅，樱花树下贪恋那束阳光的心跳，青春时期的懵懂初遇就是最美的画卷。毕业季的就业压力，社会上财富地位的参差不齐，每个人追求的千差万别，才有了不知对错的执着选择。婚后的琐事磨合，平淡的琴瑟和鸣，却经不起一丁点的杂音。分道扬镳后的路和桥，才知道曾经平行线交叉是错觉，
回到自己的轨迹上，才能看到天蓝海阔。我扬起手中的丝巾，任它随风而去，随即就听见扑通一声，是谁跳水的声音。我赶紧起身，趴在船边，看着这澄澈的海水泛起一阵阵涟漪，丢掉的丝巾一点点向我飘来，刚想伸手去捡，却被水中的手一把拉住了手。景晨，你怎么在这？他白色的衬衫被海水浸透，挺拔结实的胸脯半隐半现，阳光般的笑容直勾勾看着我。苏小姐，我可是你爸指定的女婿，当然要夫唱夫随了。在这碧海蓝天下，海里的他牵着船上的我，岸上游客拍下这张照片时，可能都没想到，这张照片在不久后，我和景晨的婚礼大荧幕上，伴随着下面的音乐来回滚动播放。听落雨调静寂静的森林，看夕阳之下远山的风景，屋檐的水滴悄悄的氤氲嵌入了眼睛，世界像一座安静的岛屿，鱼肚白升起悄然无声息，等海鸟轻轻声唤起涟漪，等一缕阳光透过这湖面照进我心里，四季的光影，我看见划破长夜的流星，风吹起的时候，万里无云，去有风的地方遇见你。